guys are doing in the competition. That's not after a few predictions. Because of their bold calls and their faith in European squads, the viewers are now leading with a 10-3 record. The audience is clapping. Yeah, I love frauds, you guys. Dude. We're all frauds. Like, we can't be fired right now. There's a reason we're at this distance. Exactly. Take a look at this. The Costas are in second place. Of course, Double Lift and Monte Cristo there. And Crepo, you're supporting the bottom. Somebody's got to be last. If it means Europe is beating and I'm therefore I'm wrong, I'll gladly be the last one. Touche. Guys, it is time to put your thinking buffs on once again and give me your predictions for the next match. Mineski versus Vulcan. Who's going to take us one? Let's start with Double Lift. Mineski's not been looking too hot. Got to go with my brain and say Vulcan, but I've been wrong so many times, dude. I'm scared right now. Well, we'll have to see how it works out. Monte Cristo, what's your prediction for this matchup? Vulcan. I don't really have much more to say about this, given. 好了，各位观众，欢迎回来。刚才看到的是这些打脸狂魔们的探讨。是。TT 呢，已经连续预测错两场比赛了。是的。那么这一场我要预测。你肯定要预测Mineski赢。爆冷。是的。然后真的爆冷了。哇，他们所有人都预测了是 Vulcan 能够获胜。肯定啊，因为毕竟旅游队嘛。名气还是摆在那里。你等一下，直播完真的要被打死。不是，菲律宾民风很彪悍的。对，你小心一点，以后不要去菲律宾。这个就是那个说我们旅游队的 TT 打死他上。旅游队，说不定他们自己都这么说。真的，有很多的选手其实打这种比赛的时候心态很好。正在参与嘛？对，正在参与。人家就是去洛杉矶见见世面。干嘛？你们黑就是黑，我黑就是。是吧？不是，我们的黑就是表明了，哎，我们在黑，哈哈，开个玩笑。TT 就是黑王，还不我说的是，我说的是真的。黑王就是啊，你看，你刚才他说的都是真的，不能这样说。这边刚才他们给了一个这个预测的结果，是 Double Lift 现在是9-4，数据还可以，胜率蛮高的。对。然后下一场明天是0-2，这个字黑的漂亮。是。但是我觉得你很有可能把他0-3了。我觉得 Vulcan 打 Mineski 问题应该不大。确实 ，Vulcan 这种打的凶的，就操作上，应该直接就能把Mineski 干了。我觉得打的凶的队伍就很容易，就是不太容易被爆冷，感觉。对，因为他个人能力只要就在对方之上。我觉得比较那种追求稳的队伍才会被爆冷。这是上一场的一个精彩回放，下路这一波的一个三杀，这一波就是一个关键。听他们讲话，他们应该讲的不是英语，挺有意思的。赶紧说一个 nice。好，看一下现在整个的一个情况。刚才的三场比赛里面呢，基本上是 SSO 第一场赢了，第二场是 GMB， 第三场是 Fnatic， 下一场比赛就是 Mineski 对阵 Vulcan， 最后一场比赛是今天的一个重头戏了，压轴，非常亮。这边的话还有三分钟。预测我们一次玩完行不行？好。最后就是接下来这两场，我觉得最后一场蛮难预测的。对啊，我还是觉得。我觉得反正 Fnatic 对。对啊，那你肯定是 GMB。对，是的。那就是。因为 GMB 今天是放了一个烟雾弹，他说我们最怕 Fnatic。哦，确实。然后别人，然后你知道他怎么说的吗？他说的是我们在小组里面最怕 Fnatic。然后那个记者又问了一个问题：你觉得你们小组谁会出现呢？他说。我觉得是 MVP 欧洞和我吧，这个真的是没道理。道理还有一点，比如说他们的想法 是我们战胜 Fnatic， 然后 MVP 欧洞是战胜 Fnatic， 是，然后大家一起携手出现。对，我说了我很怕你，又没说我打不过你，对吧？这是偷换逻辑。其实他之前在就是他就是说的我们打不过，对我们打不过，然后我们打不过 Fnatic， 就 Fnatic 我们就打不过，然后扮猪吃老虎，真的是的，对的。别人问你觉得小组赛出现该是哪两个队 ？MVP 欧洞和我们吧，但是我们就打不过粉蓝鸡。客气一下嘛。这种真的是，因为这个小组里面，他们可能会认为 Vulcan 能战胜粉蓝鸡吗？对，其实我也觉得 Vulcan 能战胜粉蓝。那我估计 Vulcan 这个悬了。上次 Vulcan 已经战胜 TT 的祝福。Vulcan 他们已经有了一个 debuff。没有了，他们已经赢过一次了，这是有事实依据，有理有据，令人信服。但你刚才那个也有理有据啊，看连续两场，你这种 SSO 打 Fnatic 可能观众支持率上面确实 Fnatic 要高出一点点，
但是 SSO 毕竟是作为韩国这边一个非常强的队伍，是的，就没有想到啊，这一次 S3 由于 Allstar 之后，大家对于韩国队伍的期待都非常的高。对，而且关键是在 Allstar 之后，大家都去研究韩国队伍了，因为发现实在是太厉害，然后韩国队伍这边就没有藏着的东西了，就觉得欧金打的哇太屌。对，而且好像他们那些可能之前我们没有研究到的细节，通过我们不断的观看，就是以后的重点的一个研究，现在对于韩国的很多细节我们也会了，对不对？对，你像 OMG 他们这种细节，包括 OMG 我觉得最强就强在他一个执行力上。我觉得 OMG 其实不是韩流的一个打法，它是从韩流深化而来的一个打法。对，就是把吸收的时候取其精华，去其糟糠那种感觉。韩国虽然说速推，但是他前期不会做 OMG 那种事。 OMG 什么事呢？直接跟你换二塔，三四分钟什么二塔就跟你互换这种。对，只有 OMG 做的出来。而且你要如果不回来防的话，我高地都要上。而且 OMG 做这种事就是逼着别人这样跟他打，就你不这样打你肯定亏，你这样打了你就落入到我的节奏里面。对，因为 OMG 永远都是那样打的，这个真的是太没道理了，就感觉是正反都是赚，真的就是黑道的感觉。那你应该怎么样去针对呢这种打法？我觉得现在还是比较难针对，看从选人上吧。 Banpick 上面如果能选出一个，就是因为大哥选的英雄都是那种属于像鳄鱼啊这种，就这种打法不会亏的英雄、如果能选出一个这种打法更强的英雄的话，说不定能针对一下 OMG， 或者要不就是什么双中啊这种。这种就要看了。好，来看一下这个小片子。对 ，Me and Smelly are both Filipinos. I know that they're younger. 这是两边的 ADC 介绍。Same as us. 排骨。It's flattering. It's nice to see other or from my country that they're playing at a competitive level too. 这名打野是前期非常的凶。Go join Mineski. You're not going to do this or that. Welcome back, ladies and gentlemen, to the Season 3 World Championship coming to you live from Los Angeles, California. Right now, I'm very happy to be joined by Fnatic's expert Kehu. This is Expeke. I'm sure he's feeling a lot better right now than Fnatic this time yesterday. But he took us through that last game against Oso. Yeah, and you see, he's not a big guy. He just jumped in the live stream and jumped so high. He's still holding his hand. He's still holding his hand. In our mind, we had to win it.Because we knew if we lost this game, it would be really hard for us. 我觉得对他印象最深的是他的走位。We will be really down after our loss against Gambit. 他说，我知道我们会赢，因为我知道我们输了之后，我们小组赛出现会非常的难。所以说这场是属于那种拼尽全力去打。这场赢了之后，后面就会轻松很多。In our mind, we're like, let's play how we normally do, play your game, not do mistakes, and we don't know if we will win, but I think we will do much better. And by what?他说他就做他们平常该做的少犯错误，没有想到我们会，就没有想我们会赢，但是我们只是想打好这个比赛，做得更好。对，我觉得这种心态才是最好的。对 ，from them, I because when normally I watch Korean teams play, they don't make any mistakes, and they were making a lot of mistakes. They were not that impressive.Something we have to talk about your opposite number really in Ozone at this point then as well. And you know, he picked Gragas in this one. Dade, of course, I'm talking about.And the word on the street is that Daddy's not played much Gragas. He's never played it in a competitive game. What's your opinion on that? I mean, did you expect a Gragas pick out of everything to come your way? 他以前从来没有玩过。It was suspected. Like, we 他们只是拿出了一套可能说大家平时都见过的体系，就我们正常套路。He was not playing Orianna. He was not playing any other hero but Assassins and Ryze and Gragas. 带的这个英雄，带的这个人。除了刺客级英雄不会玩别的，奥利安娜他也不玩。就也就是说，上一把其实是两边合力把刺客级英雄都搬光了。对，真的是搬光了。对，现在中单的刺客比较强势的几个全部都搬了上一把。Faker。So next game coming up for you guys, it'll be the final match of the day against Gambit, team which you obviously know very very well. You've got a great record. 就是说最后一场比赛是他们 B 组第一轮的最后一场。And from the Spring Split as well, obviously beating them in the playoff finals there as well. How tough is this game coming in? B 组第一轮的最后一场。对上 M。Pretty scary earlier on. 第一场就第一轮的一个对抗，可能对于现在整个的出线形势来说，会有一个小小的端倪。是。有些队伍的出线形式会因为第一轮的结束而变得完全就。可能性非常小吧，因为这一场如果 Fnatic 输给 M5 了，那么 M5 就是几乎是已经确定小组出线了。 M5现在是一个三胜的就是数据，如果这一场赢了，他们就第一轮全胜，像总共八场的比赛他们第一轮就拿到四分的话，
那出现概率非常的大，因为毕竟是每个小组出两个两支队。所以说 TT 每次预测都崩了，只能通过黑来转移一下话题。是的，下一场我预测 Miniski 爆了。嗯，这边什么什么欧洲北美的几何阵容，中国的才最豪华。因为不是他们那边的几何阵容，我觉得还是非常的滑倒很风骚啊。没有，我一眼就看到。你为什么不看点别的？好，楼梯娃，楼梯娃，好名字。小的耳朵好明显，还是遮一下吧。TT 啪啪啪。TT 是故意给大家出来搞笑的，不要误会他嘛，真是的。没有，别这样，我是一个严肃专业的姐。搞笑什么？我这样，你这样一说，我档次一下低了，娱乐性解说的感觉。你是一个谐星好吧？谐星哪有啊？今天握手哥的迷之酒桶简直是亮爆全场，是他昨天不握手，所以说这个败人品了，也有这个可能啊，真的有这种感觉。他今天的酒桶真的是，他这个酒桶各种迷之大招，真的啊，有点 Reginald 的感觉。是的，不是大建模就是大空地。那我跟 TT 差不多高啊。发哥的这个视频已经有人发出来了。什么东西啊？就发哥唱的。不要在直播上放这种毁灭性很强的武器，好吧？来听一下，好不好？大家想不想听？别，真的要放吗？别，看看能不能放得出来。这边网络有点慢。那最好别放了。来自 A 站的这个发哥视频，应该去找一个发哥的视频，他会在。好多人都说发哥一首《洋葱》教会我做人。看来有点慢啊，网络太卡了。这边是发条大面具和立桑卓的减速配合。嗯，是有这个可能性啊。对。但是，因为其实出大面具的话，大面具本身是带一个法穿的，所以配合法穿鞋其实更好。汉克也在黑猩猩队长，现在看别有风味。英雄联盟采访猩猩队长，霸气特露，我是世界最强的中单法师。是的，这名玩家也是非常的可爱。是的，笑得不行。对，这个就是这个著名的狗汉克。是，现在昨天他从昨天开始就以黑猩猩队长为乐了。对，什么上忍 VS 下忍，就是那个猩猩队长一个对比。太乐了，这个真的太乐。有没有看过之前一个北美的视频，那个就是北美操作 VS 你还发到 A 站去了？对，你看过吗？看了。我问娃娃，哪个？就是一个操作的对比视频，就是 Faker 一开始是 Faker 的街，然后后面是猩猩队长的街。没看，什么时候发的啊？回去我发你。中间不是还有一个瞎子吗？不是，你看了之后，你真的就是星队的脑残粉了。你没法想象一个街能玩成那个样子。真的，你回去看，你相信我。对，你们太黑了。不要给猩猩队长来中国的机会，来了 TT 就要被打。是的，这边有人说这个感觉是韩国故意放水，像全世界放。我觉得刚才那场比赛没什么必要放，对不对？对，刚才那场比赛他们还是就是下路那一波就崩了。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场的 ban pick Miniski 对阵 Welcome， 这边是直接ban掉了狐狸奥利安娜。索纳累了，杰，我觉得这辈子都别想入场了。对，包括狐狸经过昨天的比赛，是今天全搬了，可以发现全都每一场都搬了。这是第四场，每一场都搬，没有一场没有搬的。飞机也被搬了。我今天真的看不到杰了吗？我其实很想看看有没有人杰玩的更好的，比猩猩队长更好。明天的重头戏 ，TSM 对阵这 SKT 新队和。Faker 的对决，对决。因为看过那个视频之后，你就会特别想看他们两个的中单对抗。那你为什么这么黑？没有，没有。你为什么这么黑？好，我们还是回到比赛。Miniski 这边是强调胜，然后 Lucum 这边蜘蛛，然后算是最后一手是盲僧。对 ，Smith 一个比较强的打野，他最强的应该就是蜘蛛和皇子。嗯。看一下 Cycle Side 这边还有一个位置会选择什么，我觉得可能辅助吧 Zara， 就是Zara， 哎对，果然是 Zara， 真的是他们非常喜欢的一个辅助，在他们的比赛里面出场大概有80%左右，
大概看了一下，果然是锤石。嗯，现在留下的辅助也不多。现在辅助来讲的话，基本上在 S 三本次世界总决赛上面，就那几个锤石、琴女、杰拉，这个是比较常见的。出现过娜美吗？有出现过，在这个 O M G 打 S K T One 那场比赛，啊、对 S K T One 是拿了。锤石，那么下一个，看一下会选择什么吧。现在来讲的话，其实锤石什么中国位啊，或者是 A D C 吧。对，拿个打野。我觉得可能会拿打野皇子吧，又不会暴露什么意图，然后，又是有效的 pick。看一下开谷 ，N O C， 嗯，哇，那这样的话是要打全球流了吗？会拿一个中单的卡牌出来。我已经预感到弟弟鸟又要被打脸，因为已经要被打脸了，顺加 N O C 了。N O C 这个英雄，我觉得现在有点太尴尬了，对，很尴尬，不强。就在北美的比赛里面出现也比较多。看一下 Wilcom 这边，最后一选应该是要留中单，奥利安娜已经被搬了。那，Wilcom 这边中单可能会选酒桶啊，酒桶啊，可能会选的卡牌，就是 Mancloud 的卡牌玩的还不错。Wilcom 这里应该把卡牌拿掉，但他们已经拿了 NOC 啊。对，对面拿的 NOC。对啊，你开灯我关灯啊。对面拿 NOC 的话，我觉得拿卡牌意义就不是特别大。看一下他们会怎么选择，反正应该 ADC 肯定会选择 Luna， 应该会女警啊，女警。看一下是上单还是死哥，哇，赞，用死哥来对抗全球流，非常好的一个想法。嗯，是的。我是没看过 Mancloud 的浩娘，那最后一手会不会拿个卡牌出来？对，看一下，我们比较期待卡牌的登场，因为全球流已经是一万年没有见过。Ministry 这边卡牌吗？还在纠结是否会拿出卡牌，有可能全球流真的，全球流已经是多久的一个战术了？应该一年多了，一年多两年，还是可以用，只是没有以前那么强了。对，而且对于整个团队的要求是非常的高的。还在想，那为什么会拿小炮？我觉得小炮这英雄，小炮队友无脑冲。对，维努斯换了，小炮维努斯还不如小炮呢。没有，我觉得维努斯比小炮风险要稍微小一点吧。还行吧，我觉得两个都没什么用。没有，就是菲律宾队，我就觉得他们老是会拿一些奇奇怪怪的英雄。瑞兹加维努斯，这种一看就是三个月之前这个阵容，哇，好厉害！五六个月之前的阵容好吧？对，这春季赛的阵容呀。嗯，看一下 Wilcom 吧， Wilcom 最后一个上单会选择什么？其实之前他们很喜欢扎克，但扎克现在削弱了，我觉得可能会选择凯南。哎，但说实话，扎克的话还是可以用的。应该是会选择凯南。凯南死哥蛮好的。对，两个圈圈。还有杰拉的一个圈圈。三个圈圈。还有蜘蛛的 E 的圈圈。Psycho Side。蜘蛛的圈圈有个屁用。会选择什么呀？我觉得他应该会选择凯南，以他的性格。鳄鱼也可以啊。他现在不一定，也可以拿一个装购啊，蜘蛛可以去打单线嘛，对不对？蜘蛛打单线现在有点弱。嗯，因为主要是他的一个耗蓝还有伤害上都是有一点的削弱。看一下最后一选 ，Wilcom， 凯南或者扎克，我觉得是这样。但是其实扎克现在太弱，如果是扎克削弱之前，这个阵容拿扎克简直完美。是的。哎，时间已经到了。狗头。哇，最后拿了一个。狗头也有圈圈。对，是的，小圈圈，就选了一个狗头，狗头上单还不错，嗯，反正你带的是传送嘛，然后打支援，盛大过来狗头也可以传下来。我们这场比赛是 Miniski 对阵 Woken。那现在来讲的话，其实对于狗头这个选择上，现在狗头其实蛮热的，只要是他这边抱团打，给狗头一定的发育时间。但是他这里最后一手没有拿卡牌，还是因为现在这个版本卡牌实在太弱了，就没有原来那么好用了，真的是不是特别好用。看一下 Miniski 能否迎来自己在全球总决赛上的一个首胜吧，这应该是他们的首胜了吧。嗯，有什么是应该是他们的首胜，赢的才应该是。我觉得你就要听 TE 的说的什么 Miniski 可以赢，这种都是打脸。嗯，不过这一场比赛的话，反正拿出了，既然敢拿全球流，就是现在还敢拿的话，说明话观众支持率81-19，我看见的支持率还是非常的高，81%。而且刚才从他们的这个解说团上的一个预测上面，也是我肯全面占优。对，我觉得 Miniski 这个支持率也是挺高的。
以他们的就是人气来说，19%里面其中有50%是你的功劳 ，TT。没有，因为就根本没人知道这个队伍是什么。但可能根据他们之前的打法，看有看到吧，有研究他们东南亚那边决赛的一个视频，就根据之前输的那三场，对，研究出来。不过说实话，真的，他们能够在败者组里面杀上来战胜新加坡先锋，其实他们实力还真的是有点强。而且我觉得新加坡先锋最气的就是他们亲手把Miniski 送进败者组的，结果一路打上来反而又把新加坡先锋赢了，这个真的是气得不行。是的，好的，我们看双方的比赛已经开始，蓝色方是 Miniski， 红色方是 Vulcan。 而且注意 Vulcan 这边辅助的加点和常规的是有点不一样，那么可以看到辅助是点出了一个应该是9/21或者21/90的天赋，反正是没有点出通用系的加钱天赋。可以看到出门的经济是要少了对面100，而且这边也的方面 Vulcan 是只做了三个假眼，没有任何一个真眼出门。那这个辅助的出装看一下他们会有什么样的一个想法吧，有可能是要双中啊，或者换线啊，打一个进攻性的一个打法。对，没有，现在的话其实很多的远程的话基本上你现在还打辅助会点出这个眼和加钱天赋吗？对，看什么一般都会点。我现在一般都会选一个16/14或者14/16。那可能你打的是杰拉琴女这种破格比较强的辅助。因为你是打路人局的话这种其实是很强的，但是在比赛里面不一样，就比赛需要前期需要大量的眼来做地图上的视野，特别是现在比赛一开始的时候几个眼都插完了，上路中路的各种眼。你看像 Vulcan 现在出门三个假眼，你地图上插两个假眼已经算少的了，但这样你线上就只有一个眼，你插就一般来讲你这样的话其实可以拼一手不带恢复品嘛。对，因为你本身14/16或16/14也比对方硬一点，伤害也稍微高一点。但杰拉这种英雄他本身就要上去消耗的话，但是还是需要带恢复品的，是跟人换血嘛。所以说这边感觉沃肯的开局啊打得有点拼，有点想法想去骚扰对面打蓝，但对面其实没有在打蓝，拉的 water 也是过来做了个眼，开顾这边是选择红 buff 开局，而这边选择了一个主动的换线。对，死哥这里是帮是让了死哥拿蓝，这个是故意让的，而蜘蛛是选择红开单人打掉了红 buff。 那这个开局是有点套路的，三 buff 开局。对，那这边狗头因为帮死哥打掉了蓝 buff， 所以这里看一下蜘蛛对面的中路也是过来支援，而且圣也在后面进行一个蹲，并没有回线上。看一下这波抢蓝能不能抢到，蜘蛛是有惩戒在手上的啊，最后还是 OC 拿掉这个蓝 buff， 那这样是并没有打成三 buff 开局。这边其实 Miniski 的应对也是非常的快，就圣直接没有回线上，直接在这边等着。是的，不过这边死哥就真的是有蓝无限 Q 啊。对，希望从线上能够把瑞兹给压住。是的，无限推线。对，死哥没蓝的话还是很难去压瑞兹的。是的，不过感觉这个开局对于Vulcan 来说还是稍微亏了一点，他们打野这边有点伤。对，蜘蛛这里只能是通过一些石头人什么的慢慢把等级补起来。本来想的是很好的三 buff， 但是现实有点残酷。但这里压的话其实还是比较的凶，中路瑞兹初期在塔下的一个补刀并不是特别的顺。对，主要是肯定没想到旅游队反应那么快。现在人家连名字都没有了，现在是旅游队了啊。Miniski A 组有没有旅游队啊？有的，鸡鸡。你看这名字摆明就是去旅游的。好，鸡鸡鸡鸡了，立陶宛队。我们上次跟 TT 还有孙小岩我们在聊天的时候就讲哪个队比较弱，立陶宛队和 Miniski 呢？是的。这边的话我们看到中路死哥这个压线，这感觉瑞兹初期真的是好难受，补刀上面也是被压了。对，这边 OC 也是赶到过来想蹲一下，因为这波如果压到塔下死哥还压的话就很伤啊。 OC 过来的话看一下蜘蛛过来反蹲，然后进行一个反蹲，但死哥这个走位这个位置给了一个虚弱闪现。哎，这边闪现虽然跟上了，但是他的那个已经掉了。漂亮。对，这边说不定要反杀，看一下，伤害感觉有点不太够。蜘蛛一个 Q 一个要够，最后一下漂亮，蜘蛛是拿到了 first blood。主要是蜘蛛有个红 buff， 这个就舒服了。哇，如果这个 buff 再给死哥的话，那中路瑞兹真的不要玩了。对，这一波由于瑞兹必须要回家，所以蜘蛛还帮忙推一下线，这波线推进去的话，
瑞兹会丢非常多的一个兵，这里也是 Smith 的一个失球胜率67%，使用了三场，在两场吧，对，在北美的季后赛上面使用了三场。瑞兹这边13个刀，死哥35个刀。嗯 ，Vulcan 在北美的季后赛是输给了 TSM， 输给 TSM， 然后没这么小声都听到了吗？不是，就是后面战胜了 Dignitas 获得的一个 S3 世界总决赛的资格。是的。那现在这样的话，中路基本上已经压崩了，因为死哥现在的装备是完全领先，出了发育装。这边 Smith 也是绕到上了，这个肾肯定是走不掉的。是的。现在女警在扛塔，甚至连交技能的欲望都没有。对，就无所谓扛塔不扛塔了，因为这一波肯定是推完以后直接走，或者是拿塔。是。那么蜘蛛配合这波女警，早在5分钟应该就能拔掉这个上塔。OC 现在要过来，有3个人是不敢过来，就是直接交个一个 KO 先手。哎，在等，对方盾了一下，这边等盾没了，好一柱，但是队友跟不上，这个伤害虽然很高，但是队友都没有想过来的意思。这样的话 ，OC 会不会回家？这波打得太亏了。嗯，哎，刚才中路感觉也拼了一波的感觉。手头下路守线还行，守的不错、啊。你看塔下还敢和你对拼呢、啊，开玩笑。对，这边回路 C 也没鸟他，直接就点塔。不过这一波，由于没有能点掉塔，所以 Vulcan 的下路组合回到下路之后，这个塔是收不掉的。但不知道能不能赶得及。我们看到这边女警和杰拉已经是疯狂的往下路去赶路了。嗯，好像赶不及了，赶不及了。狗头，看一下，强行帮个忙。对，强行再守一下的话，顺便卖一波。如果对面还要强推这波，啊，这波是有大车的。对，狗头，给了一个 W， 减少你推塔的一个效率。哎，好来了，快去卖一波。哎呀，这边看到人来了，点掉吗？差一点点啊，点掉了，还是被小明收掉。小兵很给力啊，对，蜘蛛这边是准备直接打小龙，因为对面点了塔，因为对方要回家了。对，按理说是要回家的、嗯，所以这个小龙也是可以拿掉。是的。哎，这死哥怎么被点掉了一半的血？死哥回家是出了个女神之泪。对，他如果出击占了优势，但是又出了女神之泪的话，其实他优势的装备就没有能够得到一个发挥。对，这就是等着发育打后期的一个装备。是的。如果直接想在线上继续把优势扩大的话，就要裸时光。对。选择催化。饭盒。瑞兹已经明显打得凶了起来，那现在死哥的日子应该说回家等一下把饭盒做出来才能够迎来他的一个强时期。说到饭盒，想起在远古时期饭盒就被称为爱心饭盒，爱心便当，那时候好像饭盒的图标有点像爱心，而且那个时候饭盒的啊，对，是的，特效特别强，是的，放一个技能之后就会有一个回血加回蓝的效果，这个太变态了。它不是升级也有回血加回蓝的效果吗？最早的那个内测的时候，那次我也玩了，我怎么不记得？你远古时期的事情，远古时期。而且那次，而且那次 WCG 一个比赛，小楼居然还作为队员参赛。那时候我们进了8强啊，被打的简直是手都反。我被国手梨花打爆的。是的，然后那个时候我用了死哥。我们一致认为这个小楼会选辅助，你知道吗？但是听说他是一个中。我那个时候不敢，我那个时候不打辅助的，那个时候是一个。但是你的队友为何对你如此之信任呢？因为本来我们就是一个队的，我们是湖南的。那个时候学校的队伍嘛，不知道为什么进了8强。我们那个时候为了进8强，训练了好久，就2个月，基本上每天都在打。然后还是输了，还是输了，而且手都打不过啊，手都还不了，打不过就输了呀。哦，原来是这样，训练了好久也打不过。嗯，鼓手梨花比我厉害啊，这个必须得承认。一个墙，这里锤石是有没有闪现的？有闪现，不过这个死哥 Q 命中率也是有点，哎，最后还是 Q 中了。反打，看一下这边交了个闪现，维鲁斯反现一个大招，这里队友还在往这里赶，死哥反现一个大招，这里维鲁斯闪现上来，最后点死了死哥。Luna 这个位置也是很不好 ，Luna 直接被秒掉，这边狗头还不在。这一波死哥实在太闪现控住了，漂亮，闪现跑掉，Zara也是被击杀掉，哎，被动也是没有能换掉这里 ，Sony。那这一波的话，感觉明斯可以打回来了，你敢信？是，本来以为锤石是。原来是有套路的，对 ，Miniski 吊打北美第二，我觉得还是锤石的功劳，只是卖得好，对，卖得好，对，主要死哥太激进了，这个 ManCloud 他真的是一名非常激进的玩家，但是死哥这个英雄激进基本都是不怎么样的，哎，不一定啊，除了姿态，对，姿态的死哥还是受到了世界各地的一个很高的，对，因为他玩的太多，他那个 QQ 太，姿态的死哥，其他人的死哥。他这边死哥看到也带的是一个虚弱，就开始死哥带点燃。对，
哎，金泰的死哥他的 Q 命中率太高了。是的，对，你带点燃单杀是很容易，但你带个虚弱要单杀，带虚弱而且还是只能打防守反击，而且还是追杀，这个真的是有点难。而且他刚才出装，就包括现在的出装是没有任何 AP 的，但是有很多的蓝。对，是的，开个至少可以开的圈圈，开个一上去贴着是吧？所以说你带虚弱的话，你可以主 E 嘛。是。现在感觉刚才这一波打完以后，我可以有点伤，非常的伤。是的，你干嘛？没干嘛。一波打完以后，看一下维永斯现在身上有一个蓝 buff。其实维永斯这样的一个靠技能吃饭的英雄，他有蓝 buff 的话，舒服，很舒服。记得那个时候，小狗和外特换位置的时候，外特就只会用维努斯。因为他觉得和 AP 用起来一样啊。对，维鲁斯还是简单，特别是对于中单转 AD 的时候特别简单。好的，下路这边的话是推到了塔附近，这一大波兵很多。对，维鲁斯也在往下路赶。哎，一个拉差一点点，好的，反应很快，原杰拉个一是没有能一到。嗯，蜘蛛过来了，这里对史密斯也是绕到了后方。现在 Lara 在利用 Q 技能消耗一下，这边蜘蛛这里是没有眼的，但是后方 NOC 已经也支援过来了。 NOC 支援了过来，这波想直接出来正面推塔，哦，推塔，但是 NOC 大招还有差不多，对，高到了，哎，到了 Lara 这边，啊，没办法，直接被这确实没办法，被勾到了。对，而且是年景暴龙了，难道听听这个预测真的？看吧，转了吧，二比一，一杠二了。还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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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觉得还是赢不了。不一定啊，因为他这个阵容其实现在已经取得到一定优势了，而且几个 C 位发育的还可以。你看他中单两个头，然后 ADC 两个头。不，就是觉得 Milisk 会输，因为有 TT 的祝福，而且还是全球流。对，而且是全球流，一旦占了优势，后期大 boss。屌的不行，嗯，是的，吊打没有坑。中路这边，你不要急，这边还有个狗头呢。那狗头这把的发育感觉，补兵不是特别多啊，毕竟是一个抗压路。狗头喂毛开了大招，嗯，狗头刚刚喂毛开大招，吓人吧？清兵啊，对啊，抢兵啊，那么多队友，你不开大招怎么抢得过呢？反正都要回家，不开也是摆在身上，开了说不定。人家看全明星的人就更多认识我了，就是哎，这个狗头为什么开个大招啊，对吧？哦，然后以后提起来就是，哎呀，就是那个有事没事在线上开大招的狗头。对，说明嘛，那星星队长这种也是一种办法。还有你这种也是一种办法。什么？不黑？没有，星星队长是真的该黑，真的是玩的没道理，这种都可以去 S 三。他是帮助中国人民的好朋友，你不能是是是哦，对对对，这个确实忘了。小鱼人送国际友人，国际 Reginald。这边的话在等你打龙，对，看一下这边，狗头是有传送了，相对应的圣也是有大招，这波双方上路都可以支援过来。如果要打大龙的话，瞬间就是一个五 v 五的一个团战。但狗头现在是没有大招的，啊，这边就打呀，快好了。现在应该跟狗头贴着打，因为狗头没有什么打断技能，一旦小龙那里打起来一传送，剩一个嘲讽，自己一个大，再见，走好。而且感觉这把维努斯到现在为止发育还不错。对，瑞兹是拿掉蓝 buff， 就是瑞兹这把真心发育的很好。哎，这里 NOC 是上去强粘。嗯，没有关系，自己毕竟有一个盾，只要把盾用得好的话，但队友还是有点远。可是这波维鲁斯也是发育的不错，其实 Miniski 就是有点围绕着他们的中ADC 来打。嗯，是的。EXO 哎，终于这边要开打了，看一下一个睁眼看到没有视野，直接开打，这个打龙的速度非常快，死哥赶过来还有点久，女警一个大招。没有什么太大的意义。蜘蛛插了个眼，想去抢，哦，可是直接个大招，哎，蜘蛛闪现没有能抢到。这边杰拉闪现一个大招，维鲁斯直接选择大这里女警，但是自己状态非常差，
此刻闪现粘上来，这个时候圣菜大招传过来有点晚，如果早一点就更好了。这边锤士已经被秒掉了，瑞兹也被秒掉，嗯，维洛斯的输出位置还行，但是剩一个人顶在前面，粘上来了，漂亮，没有人管。此刻最后一个 Q double kill， 此刻最后一个 QQ 死，这里哎呀，这个 Smith 还没有死，最后死掉，但是这里狗头配合杰拉看一下，狗头身上已经没有能量了，对 ，Sony 是没有能量的，哎哎，哎呦，好凶，最后被想干嘛？但这一波锤石的大招开的有点没道理，这个大招开的真的是想太多了，预判型大招，他想防蜘蛛进来抢，谁知道蜘蛛直接闪现进攻来，啊，维斯大招也还空了，这个，那杰拉这个大招特别好。对，杰拉这个大招很好的分割了战场，而且 NOC 这里是完全没任何状态，甚至这个大招也大得非常慢，如果是给的瑞兹的话就会非常好，但是瑞兹也是直接在团战里面就被 ace 了，而且最后维洛斯这里其实是可以走的，嗯，他不要回去，回头对，然后甚至里是强行拼了一波，没办法了，反正也跑不掉了呗。对，这个蜘蛛从最开始进来就交了闪现进来，然后所有人都在打一个蜘蛛，其实浪费了很多的输出。对，还有就是圣的这个大招给过来的时候，他第一个嘲讽直接空了，圣团战里面第一个嘲讽非常的关键，尤其在等级不高的时候，对，一旦你嘲讽空了，接下来你没有能量做任何事情。不过 Miniski 这一波总体来说其实还是不亏，拿了一条小龙，然后是打了一个四换三，就是说亏一个人头的情况下赚了一个小龙，这算下来还是小赚。对的，现在经济差几乎没有，就是一个持平的金叉，这个开股这个走位实在是有一点点，一个狙击挡一下，这个走位他开着盾去撞墙，对，然后又被杰拉E的，双方换了一座外塔，中路二塔这边还没有人守吗？对，因为他们 AD 和辅助都在上路，狗头一个人在追着对面两个人，想打断对面回城，中路二塔血量已经非常低了，顺这个时候从侧面赶到了，会不会打呢？应该不敢打，对，但他们也不敢推，怕被嘲讽。是的。这里维洛斯啊，一个 Q 消耗了一下，这人头比是7-6， Miniski 还领先一个人头，这边就是旅游中奖了，我觉得难，要看情况，最主要是由于 TT 个人实力我们都放在另外一边。是的，为什么 TT 的祝福是 D buff？ 对，你说这个 Miniski 会爆冷，会爆冷，那是你们逼我说的，其实我心里面觉得 Vulcan 要赢，完了，要爆冷了，那就要爆了，那就要爆冷了。听听你说，你到底支持谁？到底觉得会怎么样？我支持 Fnatic。你觉得什么乱七八糟？什么乱七八糟的？我就说 S 三，我比较快，给个祝福，快点。嗯，祝你也长得漂亮。这个现在这种情况，感觉MSK经过刚才几波以后，已经不敢打。就觉得本来觉得自己有点优势，开谷这边其实胜配合 NOC 直接胜给 NOC 大招，然后 NOC 早点飞过去的话，这样打团应该是很好打。对的，但是刚才 NOC 飞上去然后就没血了，然后就闪现回来，然后甚至给了 NOC 一个大招，主要是 NOC 前期也扛了小龙，这种连招就看不懂，哇，开个盾踩了个夹子，好酷炫的操作。哪里酷炫？就感觉很洋气啊，高端大气上档次，就又踩了一个，这边想强行把中路塔拿掉，怎么拿掉呢？因为有一个死哥加女警这样一个破能力强推是没有任何，没有任何前途的，除非你开团，真的没什么前途。这里有点想开团，因为这波狗头是没有传送，反而甚至有大招的，是的。但要传送的话，狗头也没办法打。但是再拖下去的话，狗头也要有传送了。就看圣这里的话，一定要给 NOC 打招呼 ，NOC 第一时间飞进去比较猛一点。来不来？来不来？勾到了，死哥不敢上啊！哎，维鲁斯在很多兵中间被勾到了。这边 NOC 也是开了大，维鲁斯大了，维鲁斯又空大了。大的是一个蜘蛛，但蜘蛛飞天了，躲了很多技能。对，那这样一波骗掉圣一个大招 ，NOC 一个大招，维鲁斯一个大招，这样。而且 Miniski 这边的上路线非常差，所以必须得上路去守线。这波 Miniski 哦还少说了，主要是拉了死哥也不敢打，等于说一个蜘蛛就骗掉了对面五个大招，这个真的是太赚了，这个飞天真的是五个大招全骗掉了。是的，你这么一说好像还真是。圣 NOC 瑞兹锤石维鲁斯，当然了，其中有一个大招是不太值钱的。对，美内斯可以说，哎哎，这边上，我拉到这边死哥，然后
刷一下大招开出来，哇酷炫吧，这个大招连招简直顺的不行，然后就看到对面这就飞天了。而且这边狗头的话利用出这个间隙刷了不少的兵，对，他就在一直在那边刷，感觉现在整体的一个情况的话 Walker 已经逐渐稳定了这样一个局势了。 对，所以我觉得他们这边还是会死格已经法专鞋加时光罩了，对，但是就这样打双方经济居然都是一样的，对，足以证明主要是 Miss 肯定在拿了一条小龙啊。嗯，足以证明什么你说，嗯，不好说，反正说了你没有说黑，那我们不说，你说你反正已经黑了这么多了，这个，你不在乎多黑一个吗？主 Q 负 W 的，就是为了团战限制对面的维鲁斯。哦，现在的狗头都是主 Q 负 W 的。对，因为维鲁斯这个英雄，哎，嘲讽到了，想强抓狗头，看一下狗头是有大招有疾跑的，哇，这强抓狗头是什么？但是狗头直接反转一波，维鲁斯的大招有跟上来了，死哥一个 W 住了两个人，这里 NOC 肯定是走不掉了。对，看一下闪现，哎呀。最后一下平 A 没有 S， 反而是瑞兹反打了一套，差一点，但是没有能打死。被敲死吗？被敲死吗？对，这里死哥开始独大了，死哥独大了 ，NOC 哎开了个 W。当你知道吗？当刚才 TT 说这个 NOC 肯定走不掉的时候，我就觉得哇，这个 NOC 居然能够极限逃生，没有想到真的极限逃生。主要是 TT 的功劳。行，这都没死。哎，这好像是我直播时候的口头禅。这都没死，对，直播的时候口头禅是不是绝壁不浪吗？是，没有，还有最近是这都没死，还有月儿救我，哎，这里直接逼出一个闪现，感觉两边打的这一把的比赛节奏啊真的是非常的乱酷炫，你来我往，但是感觉没怎么死人，对，然后有一个大招，很强，狗头传送，哎，但是抢啊没抢到 NOC 这个惩戒给的太早了。看一下这边要跑瑞兹，哎，直接被其实技能定住，而这边 OC 还是甚至他们女警不在不敢打，主要是没蓝了，死哥这边没蓝了，这把给我的感觉就是，你说嘛，看 OC 就感觉两个旅游在这旅游队在那边，两个旅游队太坏了，对，都是各种失误，其实我对 Vulcan 的评价还是挺高的，嗯，我觉得这对我真心有他们独到的地方，但这把这个 buff 为什么不让给女警，啊，这把打的真的是真的是有好多点没有看懂，看不懂，可能跟旅游队打自己的，嗯，就是，也会被拉低，美利坚人民心胸比较开阔，对，你菲律宾人民艰苦，然后我就给你送点温暖。你说 Walker 现在送温暖吗？有点，哎，说明 Miss K 也是真的，这样送温暖都送不到。哦，你真的好黑啊！到底跟他有什么仇啊？我真的要打死你！没有啊，但是真的，这种就感觉很怪嘛。你今天是怎么了？好不黑。说好的温柔贤淑小可爱呢？你想说什么东西啊？你不说你是正太吗？嗯，我有这么说过吗？说过。哎，这里开谷真的是今天存在感十足，此刻每个墙就看到这个一个 NOC， 反正开着有 W 没 W 都要去撞一下。对，不是此刻每个墙就看到一个墙就看到这个 NOC 在墙边，然后缓缓的往回跑，然后被 Q 几下。真的，啊，你这么一说，真的存在感十足啊！还有什么？开盾去踩女警的夹子什么的，这种其实没什么，但是怎么说呢 ？NOC 的盾是如果成功骗到技能会加他的攻速，对。然后这个还是男轮子妈那个比较猛一点，回蓝，嗯。回蓝是因为轮子妈这个英雄本身太缺了，对，没回蓝的手段一会儿就空了。看一下这边 EXO 其实发育的还不错。嗯，是的。那 Miniski 这边打团的核心就是 EXO 和 Yumi， 但是瑞兹这边是出了一个肉装，所以说这一把的重心肯定是放在 EXO 身上，如何保证这个维鲁斯打出成吨的输出？但维鲁斯这边的装备不是特别的好，对，发育还行，其实比女警好多了。嗯，女警这边确实比较惨一点。
但冷门现在对着刷已经刷了很久了。对，还有这313的一个数据，然后200个刀，其实还行。嗯，是的。哇，这个一进去看到60块钱，这两边真的是各种节奏慢啊。对，节奏非常慢，主要是两边一开始都想把节奏拉快，结果发现一拉快以后都是在帮对方拉这样一个节奏，跟自己没有什么关系。然后再看看两边选的英雄啊，就觉得哎，我还是刷吧，我们都觉得哎，刷到后期对面肯定打不过我们。是的，两边都有后期英雄，就中路死哥对于瑞兹，死哥就说刷吧，瑞兹后期傻逼，瑞兹就说刷吧，死哥后期被我治。然后他真的到了这种大后期的话，其实就最到后面的死哥是没有什么太大。最后狗头说：“你们后期都是菜，我才是爸爸。”那倒是，宋就觉得哎呦，闪现啊！不过死哥这个位置也是蛮尴尬的。哎呦，侧面逼了过来 ，NOC 一个大招开起来，感觉没什么效果。Zara 反手一个大招还不错。冷特大终于打到了。对，这边是秒掉了死哥，但是 NOC 这里血量非常低。盾，我盾，还是死了，帮忙挡一下。应该是没盾的。而且这波狗头根本没有过来，还在下路带线，那是一个4v5，打成这个样子。狗头已经把自己的蓝打光了。对，一换一，而且狗头这波能顺势拔掉一波下塔，那这样，这波应该算是罗肯小赚。是的。还一换二，锤石还。那这个就是大赚了呀，我觉得。对。赚的已经不行了。狗头现在终于是把蓝打空以后要回家了。400过来，这眼大哥，这个 NOC 真的没道理，没看到，我什么都没看见。NOC 刚刚这个大招开的也没什么道理，他不知道为什么，我就没看到他。我发现 NOC 的大招一般都是要作为一个先手开团，然后他都是后手，很战术性的作用。就是如果你在纯打团的时候 ，NOC 一个大招进去，其实上作用是非常小的。但是如果你能战术性的抓到对面的人，这种效果就非常的棒。嗯，是的。但他好像都是在自己在的位置被别人看到的时候才开的大招，这种就是莫名其妙当着别人面。那为什么要选 OC 啊？嗯，那不然选什么？全球流啊。对啊。但他打的不太像全球流，有点像。还好这个中单没选卡牌，如果选了卡牌，就是面对着对面，然后开了个大，然后就飞了两步远的距离。是的，我觉得他有点像把 OC 大招当一个位移技能来用，当做关灯技能来用，当做刀锋的 Q 这种来用。对，是的。哎，这边下一条小龙要刷新了，这边 Miniski 还是非常职业的一队伍，抓得非常准。对，是的，时间点击的非常准，直接秒掉了这边小龙。不过对应的 Vulcan 也是直接选择打大龙。那这个看一下 Miniski 能不能意识到了，狗头是直接传送过来，这个大龙打得非常快，死哥和女警都在上面进行一个 Q。狗头直接开了大招，狗头这边直接开了大招，哎，看一下 Zara 要过去拦一下，感觉死哥是不是要顶到前面去一下？对，看一下这个大龙直接已经被打掉了 ，NOC 开大进去。哇，狗头现在1v5，你敢信？狗头顶着五个人的伤害顶了非常久，非常久，还在顶，还死不掉啊！是被终于死掉了 ，Zara 这个大招还不错，还不打来了。对，死哥没有能进去卖我。他应该早点进去卖了、哎、对，现在死哥终于进场了，但是被控住了、哦、控在了外面，死哥直接被秒掉了。这一波死哥交出了一个大招，但是看一下能不能劈不死，哎，还是没有击杀掉。这里瑞兹死哥和有点肉啊。对，而且圣和维六斯还在这里想反打的一个节奏，哎，剩一个嘲讽是被躲掉了。看一下蜘蛛下来在旁边，女警闪现过来，这个一非常亮，是不知道怎么，因为圣在前面，他是不知道怎么一到了维六斯，这个真心很亮。是的，反正这样的话，中路的二塔肯定要被破掉了，顶塔硬来都可以了。对，还好保下了三个大龙 buff， 那这一波，这波就非常赚，都是 Vulcan 赚了。对，但没看懂刚刚这一波。你看一下这个死哥，我觉得上的有点太慢了，这个时间点上去就无敌了。这个、狗头已经卖了好久了。他们可能是想卖狗头的，但是没想到狗头支撑了好久。而且其实 Zara 和死哥，你看 Zara， 杰拉的大招放完了，也大了三个人起来。对啊。就是他们都有点想卖这个狗头的意思，卖了一半就觉得能打。对，死哥如果早点进去的话，刚才没想到狗头已经这么肉了，能扛这么久。伤害计算的问题，这边出了个巫妖，出了个女妖，那感觉瑞兹这一把的发育还是很差呀，到现在为止才时光加女妖，
这毛都没有，还是可以的。其实你看他的，光看他的人头和助攻还补刀来说，应该是可以。但是他这个出装看起来就像什么都没有。对，因为他出了很多，就是像女妖这种非常贵嘛，然后加上他出的水银鞋，水银鞋也还附了魔，对，还附了一个魔，这种就是奇奇怪怪的地方用了太多的经济了，奇奇怪怪。就显得他的装备很差。如果他是一个草鞋，那现在可能已经大天使，对，再加一个振奋，这样可以做出来三件，三个大件，你就会觉得装备很好。是的，但他现在这样出就怪怪的。哎呦，这边真的是狗头，现在刷再刷一会儿，这个狗头出来真的要是当爸爸了，这绝对要当爸爸。而且这狗头是出了一个纯肉，肯定是纯肉。现在狗头这种就是你只要把 Q 叠起来，然后到后面还有大招帮你吸这样一个伤害。这纯肉就够了，又肉又输出，说的就是狗头。哎呦，这个塔 Q 起来也是非常的快，后面再出个冰拳，这个七百二直接改个冰拳出来。同样的，肾也在带对面的下路二塔，你带吗？我换你高地啊。有点难。嗯，看一下现在几个外塔都已经破的差不多了，你这波回去救肯定也没什么太大的机会。对。还不如正面跟他拼了，对吧？Miniski 现在已经是，我觉得他们现在很尴尬的一个位置。哎，这里还被发现了 ，LC 开了个大招，哦、死哥，逼了一个闪现还是不错的。这个大算。哎呦，蜘蛛这个 E， 哎呀，蜘蛛这个 E。不就是一个大招，不过杰拉这个反手大太亮了，大到了三个人。是的，而且直接下来以后准备追这边的一个。OC 这里可能要被卖掉了，看一下。哎，还可以，这边想杀不掉。哎呦，乱军从中点了一下，死哥开大吗？哎呀，这个锤石被女警一个大招吓得大都开出来了，直接一个 double kill。而 OC 还是没有走掉，最后。好的，这里的话也杀掉了这边的一个肾，那狗头在正面还是有点凶残的。对，维鲁斯、又给了一个 W， 哇，死掉吧，死掉了。但是这边两个人也要交代掉。对，死哥开了一个炽天使，成功的守住了这一波。哎，蜘蛛完成了最后的一个收尾。这场 rank 也是非常的精彩。这场 rank， 嗯，这场比赛。哎呦，这一波的话真的是直接推到了高地。对，而且刚才只要一波可能都不难。嗯，一波应该还是不会吧。时间还是有点快，这一波最稳的应该是回家，或者去对方也是扫下 buff。那、刚才这一波其实那个 Walking 这里是有大招大龙 buff 的，这个 E 开谷这个大招已经算全场最亮了，击出了对面一个闪现。不过杰拉这个反手大实在大太好了。是的。而且蜘蛛下来和女警还有杰拉一起继续在追这边 NOC， 而且最气的是这个大招锤石去挡了下，挡了还把自己大招下出来，然后挡了还没作用，还把自己害死。他不挡的话，他不会死的。死一个，对吧？对。然后狗头这个时候出现是一 v 对方两个 C， 狗头进场这个太肉了，打不动。蜘蛛闪现过来一个一。然后女警拿到一个人头，这边瑞兹拿到一个人头，最后杰拉手掉一个 ace。是的，这波拿掉了高地之后，也可以再推一个上路，上路兵线比较好。而且现在狗头又有传送了，狗头有传送的时候，对于 Miniski 来说的话，有点难。哇，两个 OC 操作非常亮。真的呀，怎么听怎么黑 ？W 挡了蜘蛛一个 Q， 真的不是黑吗？这个反应挺快的呀。但这个狗头来个人管一下吧，管不了，管不了，他有传送。狗头229个兵，然后10000多的经济。对。哎呀，小龙又来了。就双方的经济到现在还是差距不大。还可以了，5000多块呢。对。还是有翻盘的机会的。好 ，NLC 抢龙了，开个大。什么都没发生。这个大招的想法，他是大下去，然后抢龙，再拉灯笼回来。对，结果想法很好，结果做起来的时候呢，是没有发现一个很顺畅的操作的感脚，没 Q 掉。反正狗头现在就无限无脑 Q， 等一下把兵线做出来就无敌了。他现在已经很无敌了。终于是做出了一个大天使。
还没有升级成炽天使已经34分钟了。对，因为现在女神叠的会比较慢，对，大天使叠的快很多。是的，这里 NOC 又是一个墙面前，就感觉老切到死格的墙旁边就跟着一个 NOC。 是的，绑定的、嗯，对，蜘蛛一个一飞天躲了一下，反而是反身过来看一下这个杰拉大招大起了五个人，剩还没有传送过来，剩现在是传送过来一个嘲讽，还算嘲的不错，死哥这里被秒掉，但是维洛兹血量盾没了，盾没了，果然、啊、直接被大死，盾没了一瞬间，这个死哥的大终于读了下来，这边给了一个 W 上一个 Q， 哇哦，这狗头简直是个爸爸呀，对，一波了一波了，我肯应该要一波了，跟狗头比后期。KT 又被打脸了，你知道你听到全场欢呼了吗 ？USA 是什么？美国、啊，美利坚。哇，这个女警太败人品了，居然去送泉水。对，我以为他们叫的是 TSM， 吓我一跳。这种 USA， 不是这个有点败人品。没有，他们全场叫 USA 干嘛？不知道，就撞在我大美利坚的感觉。为什么不就应该这种感觉？这场比赛赢的还是比较艰难啊，感觉。对，其实初期美利斯 K 如果经验再老道一点的话，其实可以做得更好。好艰难、啊，已经不错了，我觉得这一局。是的，毕竟是新队伍。对，两边都是 Razer 赞助的，你看。对，我们是好兄弟。兄弟战队。Razer 应该还是赞助了很多队伍啊什么的。嗯，真的是在叫 USA。 对，真的是在叫 USA， 就是说美国这样。是啊，撞在我打美利坚。那如果我们在中国这种比赛，我们应该叫什么？中国就显得有点没有不朗朗上口，你发现没有？嗯 ，China 中华人民共和国，全称是不是有点太长了？嗯，算了，我们还是天朝啊，天朝，哎，天朝不错，天朝不错。什么东西啊！你们吓死他们！那还不如反清复明。你不要把上个世纪的事情拿出来说好不好？我们是21世纪。是这样，这样比较顺口。嗯，口号嘛。今天这个比赛啊，第四场是确实打得不是很精彩，但是对于 Mineski 来说，难得打入到世界大赛，大家还是要理解一下。下一场应该就是非常精彩了。下一场比赛是今天最为重头的一场重头戏了，对不对？非常好看。对 ，SSO 对抗这个没有 Fnatic 对阵 Gambit。快，请你来预测一下。我是 Fnatic 的脑残粉。哦，那你觉得 Fnatic 会赢是吧？那我肯定觉得 Gambit 赢。什么乱七八糟的？他自己也知道自己的已经是。是的，您不是说我就是打脸吗？其实是就是 M5 打 Fnatic， 其实这两支队伍好像都是在小组里面战胜了 SSO 是吧？是的，嗯。那这个的话 B 组的一个重头戏有可能是直接决定谁是这个 B 组第一。嗯，啊，就第一轮的 B 组第一。没有，因为如果 M 输了的话，他和 Fnatic 是同分，都是3胜1负。嗯，而如果 Fnatic 输了的话， M 就是全胜4胜的一个战绩。而 Fnatic 由于在第一天是输给了 Vulcan， 所以说如果他输了这一局的话，他就只有一个2-2的，就是不是很好的成绩数据。对，这个数据的话，嗯，出现只能说有希望。对，有希望那要看第二轮了。是的。好，那这边的话，他们刚才这个预测应该是也惊了他们一身冷汗嘛。等一下我们回来看一下他们下一场预测是怎么样去做的。嗯，下一场比赛的一个支持率我觉得有可能是不会幅度不会超过4-6吧。嗯，大概不会超过4-6这样一个情况。对，都是人气非常高的队伍。对，人气很高，而且实力也是非常的好。嗯，好，那这里的话我们就稍微休息一下，等待今天的最后一场较量。 Fnatic 欧洲最老牌的英雄联